大家好，我是做中泰物流的 Ken。今天我们聊聊整柜运输，它最大优点就3个字：快、稳、独。快，在直达港口不用拼箱等货；稳，在独立货柜海损风险极低；独，在隐私性好，您的货不和别人混装。当然，它门槛也高，需要整箱起运，自己负责装箱和封柜。但如果您货量大、货值高，或者货物比较特殊，整柜往往是性价比最高的选择。想知道您的货适不适合整柜？评论区告诉我您的品类和体积，我帮你快速判断。